农历新年将至，超商业者今年推出的开运小物包罗万象，是有史以来品项最多的一次。锁定年轻消费族群 7-11 推出的咬钱貔貅面膜、招财猫女神面膜，不仅强调添加艾草除秽配方， Q 版的设计敷起来也十分有趣。每年都很热卖的红包袋，今年也加了有钱花有对象的创意文字。最大的十亿红包中间还有金箔立体元宝，不灵不灵的哦。另外，去年首度推出经过加持的 iCash 烘炉地开运卡，不到一个月卖出近万张，今年再度开卖，备货量比去年多一倍。全家及莱尔富也都在网购平台上开卖大甲妈祖加持的手链，多种颜色可选择，要不也要时尚一下啦。 OK 超商则与贴图发豆强尼与帮你兔合作，即日起开卖多款可爱红包袋，1月24到1月26消费满200元再送春联哦。中新闻台北报道。